天浙江义乌的那个户老板今天帮的车，他一从店里哪来了这5、6条黄瓜鱼，我们拿去打窝这个水坑啊，1万1万多多。好，你看这个黄瓜鱼，很好吃啊，人都不可能吃。来，我把握，1万多多。好，我回去了，过几天过来谈谈。几天后。 我们马上到了前几天那个黄瓜鱼打过窝的那个水坑啊。不下，站好，我小心点。来了，人挑了啊，这个风浪很大，来，小心点啊。好了，大家好，我是阿生。今天我们从早上6点钟啊，开船开到前几天用黄瓜鱼打过窝这个水坑啊。最近潮水比较早，我们6点钟就开船了。 海水差不多也涨潮了，我们废话不多说，开盘好不？来，1、2、3。这只八爪又想艳遇了，森哥。哇！提前看见，摄影师看见一只八爪越狱了，原来跑到这里来了。哇，这个什么东西给它吸掉，马上钻进去，不能进去。喂，完了！哦，给它跑进去了。来，来，这是。哇啊！红鱼。 森哥最喜欢第一次抓红鱼，哎，这里还有一只，哦，哇，真大，哇，桂鱼，哦，哇，这么大的，哇，哎，哇，这么大的桂鱼啊，应该有个3斤多，漂亮，来，哦，单手，挂住了。 来钓1斤左右，这里还有一个，哇，珍珠斑，漂亮，这是公的哈。哎呦，这里撑突然出来呀，哦，被你踩住了，森哥。美人鱼，你看，这么可爱，被你把它踩了。来，这么大，这是美人鱼，正常拿去平做沙拉汤挺好吃。蓝鱼，哇，这么大，哇。 哦，这边出来了！哦，哇，这么大，头抓住，哇，超级肥！你看，这起码有个3、4斤嘛，哇，这么肥，从来没抓过这么肥的鳗鱼哦。来，哇，小包公，太小了，差不多4、5两，等一下太小了，小包公我们不要，等一下拿去换生。 来，提着小八爪，给它跑到这里面去。阿伯，1、2、3，我到了，漂亮！哦，哇，喷水，这么大，哇，还会叫咕！哎，漂亮！不要吸我哈，我跟你无冤无仇。哇，这又是一只珍珠斑，来。 哎，这什么？哇，狗子啊，漂亮。不过这个应该有个8、9两吧。这个如果上斤的就值钱了，1斤要180。你看，跳舞很好看。哎呦，好像是龙虾了，阿波。哇，出来！哇，这是什么？青斑。 哇，还有，哇，这是炸，哇，桂鱼窝，哇，今天真的是桂鱼窝。5、6斤，哎，这是什么？哇，
还有，哇，还有，哇，龙胆，哇，森哥今天是龙胆跟桂鱼，哇，哦，这是什么？又是红马了，大捕的鱼。这个不咬，哎，进去，咬人不得了。哇，这水超不干，鱼肚，哇，还有，哇，奇怪，龙胆都喜欢躲在这洞里面，好多哦。今天森哥你捅了龙胆窝了，森哥。哎，这里看见鱼了！我抓住！哇哈，黑鲷啊，不是石鲷，漂亮！这是石鲷，也有3、4两啊。哎，这里是。来了！哇，这是土桂，有2斤啊，漂亮！桂鱼窝今天虎口打窝效果真的不错。诶，这是什么？跑到这边来。哇哈，又是龙胆。哇，龙胆窝。好了，我们摸了3、4遍了，仔细细的找了3、4遍，没有了，回家。今天效果不错，阿伯。哇哈，今天如果估计能卖那个2、3千啊，3000多应该可以哈。来，我们鱼抓完了，给热门股的粉丝清点一下鱼货啊。哇，都是章鱼。龙虾1只啊，水大一点，要不？来，红布。哇，青龙。哇，土桂，龙胆，金斑，黑鲷，哇，这个金斑，红珠斑，石鲷啊，黄金蛋，2个黄金蛋，哇，捕鱼还是活蹦乱跳的，黄金蛋，哇，红龙，哇，这只龙胆漂亮啊！高公，石鲷，这个带走应该好了，没有了。今天我们收获主体不错了，还有一只大八爪，这么大，这个不大。今天估计这个鱼货可以卖那个2、3千块钱，今天我们包装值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回去吧。喜欢阿森赶海的加个关注，点个赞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这个是什么东西呀？哎呦，蛤蟆鱼，漂亮！哇，你看，跟我甩头啊，漂亮！你看这2边漂亮，这应该有个7、8斤吧。来，谢阿伯，看看，图哪一个？哇，这蛤蟆鱼，哦，快点啊，不然放在那鱼里面死光光了。好，哎，进去，水脏一点，给它养一下。好。哇，这2个，这是珍珠斑，洗一下。5天后，来，入库，这里还有一只。哎呦，发麻了！哇，这么大发麻，这个会咬人的哈。来，进去，这，哇，哦，黑鲷，这里还有一只。高公啊，这个有半斤多，你看很漂亮。哎，哇，巨型高公，哇，这只应该有个2斤吧？来这里，哎呦，哇，漂亮！这里好像有是什么？哇，龙虾，哇，这么大，漂亮！哇，今天的马鲛鱼打窝真是棒极了。来，
这是什么？哇，魔鬼！这个应该有2斤嘛。哇，吃在这里，等一下回家弄哈。来，先进去。哦呦呦呦！哇，窜出来了，巨型包公。哎，哇，珍珠斑，挥着翅膀的女孩啊，来，来这里。哦，小丸雕，哇，进去。等一下来一串换生啊，这个太小了。哎，这里按住了。哇，第一只小丸雕，怎么的？今天环雕的窝啊！哇，这里还有，哇，黑雕。咦，珍珠斑，漂亮。哇，好，这是什么？哇，长头了，哇，8爪，漂亮，黑色的东西啊。来，进入入库。好，我们摸的差不多了哈，海水已经涨潮了，我们现在回家吧。来，今天渔获超级爆火，好吧，来回家。今天运气非常好啊，估计可以卖那个2、3千。海水涨潮了，你看。哇，这个是我们秘密基地啊！来，你看我们今天爆ถุ了，什么货都有哈，漂亮。这么小的2、3两的小丸雕，我们拿去换生啊。不过这个小丸雕真的很好吃，不过太小了，我们也舍不得把它抓回去。来，换生啊！呀，你看飞走了。来，我们船在这里，回家了，回家卖鱼。好，是的，哇，今天大收获了。今天抓这么多啊！今天抓了2股，爆ถุ吧。哎，现在8爪多少钱啊？8爪跟鳗鱼50，8 爪跟鳗鱼50，这个袋子只有2两，等一下拿去除啊。鳗鱼，这个螃141，龙虾1斤350， 350， 189。啊好。这个包公跟珍珠斑多少钱？全部算40。40啊。 492。这环条黑雕多少钱？全部算60。好好。环条黑雕很多。算430吧。好。老板，这2只桂鱼多少钱？正贵。400吗？不能多算点吗？最高了。哦，好，以后多算点给我，这正贵哈。这已经是很高的价格了。哇，1028哦，170。鲈鱼多少钱60。？60。好，价格涨了哈。今天只抓1只，下次多抓点。178。176。这一共是3308啊。这边去拿一些商品。啊，在微信找点就可以。好。阿温，今天我们一共买了1308块，今天给老板也去8块钱，他拿1300现金流，然后剩下2件他会等一下发给我的时候。好，喜欢阿生赶海的加个关注，点个赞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今天那个黄瓜鱼跟黄带鱼打窝的，效果不错啊。哎，哇，不要啊！哇，躲在肚里面，珍珠斑，来，爆肚了，这边走过了，去上面看一下。这个时空很猛大，哇，这里我看见鱼了。珍珠斑一只搁浅了。
哎，这里还有，哇，又是珍珠蚌，来进去。哎，上面找一下，这里还有冠军。哇，这是什么鱼？哇，这么大！哇，这什么？哇，被咬人！狗鲨这么大了，有30斤啊！他们发财了！来，进去。都是黑鲷，哇，鲷哥1斤半哈。来，再找一个。这里。哇，我以为是石头，你看红色的，原来是八爪。哎，哇，这个巴掌漂亮啊，蜘蛛网一样。哎，这里还有一只，一般人肉眼是看不见，都以为是石头。你看，哎，咱们父子俩啊，出来被阿生一锅端了。哎，再找一下还有没有啊？弹幕内。我们要仔细。你看，这是我们前几天打过的这个剩下骨头很臭。对呀，臭逼逼的，一个小。好，差不多我们摸了3、4遍了哈。你看，这家那个美女老师啊，你看这2只大概值1000块钱了，赚花了。还有这个正贵哈，1斤300、400的，还有石斑3、4只啊，红骨、鱼头很多，还有八爪3、4只，估计这个鱼货可以值2、3千吧，2000多吧哈。这个漂亮的美女老师可能运气也特别好，今天发1500包了这么多鱼货啊。好不？哎，来，我们回去拿着别人的东西啊。来，回去了啊，小心点。哇哈，这个路很难走。来，我操！哇，今天那个美女老师赚翻了，这么大一桶，提都提不动啊，生，刚刚分2个。来，我们这2只小奶钓啊，帮那个这家的女教师去放生一下，她还没结婚啊，祝她早日找到她心目中的白马王子。去吧。这就是爱，这就是爱。好了，我们今天鱼货抓的差不多了，估计这个鱼货可以买那个2000多一点啊。那个美女老师应该赚到了。最后我们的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喜欢阿生赶海的加个关注，点个赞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这么大鱼只能抓尾巴，哇！哦，踩掉2斤多，这个抓头不好抓哈。好了，抬到上面去看一下。好，放这里。乖乖的，你看我抓鱼也很乖。有本事说鱼人太太他们抓鱼比我更乖，没有人比我乖的哈。鱼头、黑鲷，还有鱼头，哇，珍珠蚌，哇，你们2个在谈恋爱吗？不要跑，应该在谈恋爱哈。来，进去，横刷长腿。哇，怎么进去的？你怎么进去的？哇，你这个怎么进去？出不来呀、哇，可能这里弄的。啊，哦，又是珍珠蚌。
哇，红鱼，哇，这搁浅很久了，也是这台班哈。来，哇，漂亮，黑钓。阿波一起找一下，还没其他鱼啊？哇，还有漏网之鱼，黑钓，阿波接住啊！进去，哇，好难进去。哎，又是一个，这个叫什么象牙棒子啊？哦，这个可能被我脚踩了破了，不过还能吃啊，带走。阿波，你那边有没有啊？没有啊，都搞定了。没有，我们差不多回家了。我这边有摸了。走吧，我们差不多回家。走。阿凯，回家喽。哎，好嘞。你在那边干嘛？煮面条吗？做好了没有？那我们吃一下回家吧。走，回家。今天我们水沟已经鱼如果抓好了哇，今天收获还不错啊！你看，我们今天就抽这个乱石坑啊，鱼获还是不错的。然后从早上忙到现在，阿波在这边煮了一锅那个方便面跟这个虾啊，填填肚子，不然呢现在回去肚子饿死了啊！我们现在将就着一点吃吧啊，阿波好不好吃啊？我们今天这个坑是江西的谭老板花1500包的坑哈，我们帮他把这么大的一条黑钓拿去放生哈，祝他生意兴隆哈，阖家欢乐。来，走。有一斤我们帮谭老板拿去放生哈，希望他能理解阿生的玉溪良。现在已经到家了哈，今天这么多鱼获，可是1500包坑了哈，我们现在马上帮他真空包装一下。录一天，明天给他发货。然后我们今天视频就到这边了，喜欢阿生赶海的，下次关注点个赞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生。今天从老渔民那边花100块钱买了这么多鱼，我们现在拿去打窝哈，希望有好的收获哈。来，鱼获多多，鱼获多多，吃吧吃吧。来，我们放到这边过来把它盘掉哈，让它先回家吧。3天后，我们现在已经到了前几天打窝的这个水坑了，机器已经组装完毕了。阿波，开盘！1、2，来了，收竿了。哇，好，啊，这是哇，红鱼，这条红鱼有2、3斤，这里都是。哦，包公哈，好吃。这个水坑半年没抽了，哇，珍珠斑，哇，又是包公，好多。来了，红鱼，又一只。我操，这里还有。哇，又是珍珠斑，这珍珠斑很漂亮。哇，又是这头是公的。哦，不要跑，蓝色旗非常漂亮。哇，来，哇，青斑还在跑。黑钓，又一只黑钓，这是大鱼，哇，这只大了，哇，10几斤啊，哇，快点阿波！把埋着，快点，守住，这么大，哇，爆头了！哎，这是什么？哇，猫子，这都7、8两。哇，今天收获不错。哇，鲈鱼，小鲈，什么货都有。哇，
小鳗鱼，不要咬我，进去。我这里，哇，黑条，石头窝里面。哎，这里是什么？哇，跑到那里，哪里？头露出来，你要危险！哇，好肥呀，3斤左右哈。阿峰，带头拿一个，快点，水抓一点啊，鱼爆虾了，今天发财了，晚上又可以喝啤酒了。可以啊，今天可以啊。来，去上面摸一下，找一个石头缝里面。哇，哎呦，饱满了，像不像海蛇？这个咬人很痛的。哇，哇，这个是很有补啊！来，进去，石头蟹一只。哇，现在石头蟹不大肥哈，满大肥条。哦，这里还有一只。哇，这么多，2只了。这里，哎，这怎么躲在这里面不好抓吗？去哪？3只。哦，这里还有一只，看见没有？跟石头一模一样。哇！啊，咬我！不能咬我啊！ 4只。差不多没有了，我们去看一下渔获吧哈。阿峰，我们看一下渔获。来，走。来，我们看一下渔获啊，发现这个很久没抄的水根，收获还不错。来，阿峰抓到水。 1只红鱼，饱满。哦，鱼螺，主要阿波抬一个。哇，这么大10几斤啊！这一头就合改了，红鱼，哇，大炸！ 螃蟹大炸鲨鱼啊！来，我们这小鱼不要了，这鳗鱼哪去发生？哎呦，咬我！来，走了！好，我们先回家卖鱼啊，天也快黑了。啊，走。老板娘，收鱼。 老板娘，这红肚多少钱？红肚价35的，看看，35。哇，这老大。红肚35，这边红肚，我要675。双公多少钱啊？都要40，另外要45。一码也这么多了。630。龙掌多少钱？龙掌上100，狗上100。啊，好。270。上面110的，你126。 146，660，龙虾60，66。193，他说那个1900一张，拿1900给你。啊，可以。拿哪个拿去？谢谢老板娘哈。阿峰，我们今天一共卖了1个，有点400来个鱼啊，所以来说今天收获还挺多的啊。然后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喜欢阿生展览人家的关注点赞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看什么看不服，来干一架啊！大家好，我是阿生。最近我们这边福建连续下暴雨，我们现在剩雨小一点哈，我们去沙滩找一下有没有海货啊。来了，天气下着雨，皮皮虾都浮在岸。
哇，这条肥龙，这里还有，哎，有在洞里面。你说，哦，哇，有个去哪里？你看，我再下去找一下。哎，奇龙，哇，奇龙不大了，里边什么都有。来，收。哎，吓到我！哇，你看这大裙子的。哇！来了，来，行啊，这个有个半斤多的个头的，一点，来，先，再给我个打开，走，这里找一个。哦，还可以推下去，毛线就出来了，哇，还可以打上来，哇，这里有一只死蟹。我们给浪打死了，你看，不会臭，它不会臭啊，这样东西可以吃。哦，看见了吗？好的，上岸了你就不要跑了，一直大蓝蟹哦。这浪非常大啊，这浪打上来。一张人家啊，给浪拍上来了，你看，这边有个7、8两，后面还有一只，哇，又一只，是，这个比那只大一点，来收，这边好多东西，哦，这里是面包蟹，这里还有一只，哇。看，给浪打上来，哇，很漂亮的。喂，这是什么鱼啊？哇，漂亮！哇，环标！哇，以前钓鱼在这边钓了非常多环标哦。哇，这么大，有没有一斤？哦，漂亮！还有阿峰拿了一个桶。哎，这是什么？哦，战土的鱼，鞋垫鱼，那没碰还看不到。你看多漂亮！没了啊！老板，也没来赶海了。哇！好肥呀！不知道天多高，不知道海多远。哇！不要打架哈！哎，这是什么龙？什么肉？哦，看见没有？这个肉露出来了，吸沙子。你看看，也小了点，没事，算了。
就是哇，一条出去。哦，不错。这里。哦，迷你小巴掌。哦，这么大。还是这么大，这么小。这个跟这个就是价格级别。你那边搞得怎么样？没什么货了，现在。很好，我们现在还在赶头，我们现在回家了。看一下鱼货哈，看一下鱼货。好，今天收获不错。哦，这么多，这么还有2只8角海，蛤蟆蟹。哦，好了，我们现在回家吧。过2天风大雨小一点，我们就出去盘坑了。这边收获不大多，盘坑收获多哈。喜欢阿琛赶海的，不要关注，点赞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